后王，也拿过联盟三届的胜投王，那也得过两次金手套，还有两次年度 MVP。 那今天我们非常有荣幸请到假日飞镖手来到我们天母棒球场，所以跟我们现场球员朋友们说几句话。我最尊敬的两位，也就是两个球队的总教练，还有教练们、选手以及永远支持棒球的各位球迷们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，谢谢来到这个最熟悉也是最陌生的这个地方，里面真是五味杂陈，尤其昨天看到我这几位从美国回来的几个老球员们，真的感慨万千。好的选手越来越多，还好我不是生长在这个地方，是提早了几十年，运气好。但是希望各位球迷们继续支持我们棒球，好不好？苹果精彩用，这波奖金全你指定的慈善机构，请拨电话或电子邮件苹果日报网站或 APP 的爆料专区，你爆料我捐款。